能一飞冲天的饮料你见过吗？孟买的街头有这么一家神奇的冷饮摊，在这里不仅可以让你一次喝到饱，还能大开眼界，近距离感受一飞冲天，其制作过程更是让你叹为观止。饱含日月精华的冰砖是制作冷饮的主要材料，使用前必须先用恒河水进行洗礼，视觉上的卫生瞬间拿捏住了。小老弟将洗礼过的冰砖分割成块状，另一边丧彪也开始了他的柠檬特调。丧彪严谨地将万人杯整齐排放，每个杯子都有其该待的地方，不容许有丝毫偏差。摆好后，新鲜的柠檬汁搞里头，一杯就是一大勺。丧彪的手就是尺，每一杯都能做到分毫不差。身为十里八村的武王，丧彪属实是把 balance 做到了极致，就连制作饮料的时候也不会停下身体上的节拍。最后丧彪拿出两瓶容易让人误会的黄色液体，是个什么玩意儿不好说，得亲自感受过才知道。两瓶即开，直接滋里头，用量没拿捏好，丧彪紧急再开一瓶，总算将每一杯都补齐了。你以为这样就完了吗？不，真正的柠檬特饮现在才开始。丧彪拿出一个聚宝壶，三杯兑好柠檬汁的特饮直接搞里头。紧接着丧彪拿出灵魂玛莎拉，在万人杯里打个底，将万人杯交给小老弟后，丧彪开始处理工作台上的特饮，周围都是嗷嗷待哺的顾客，丧彪不得不加快节奏，双管齐下，桌上的特饮被全部倒入两个聚宝壶中。丧彪徒手拿出小老弟处理好的冰块，一个小勺子就轻松将冰块变成冰渣渣。徒手碎冰不仅能掌握冰块的用量，还能顺便加入指缝中的成年秘方。接下来就是重头戏，气泡水登场，源源不断的气泡随时都要喷涌而出，真材实料看得见。丧彪家的气泡水每一瓶都是实打实的，制作气泡水的小老弟将恒河水注入瓶子里，装满水的瓶子被固定在机器上，这一步骤就是为了给恒河水打气，使其变成气泡水。把牛吃了，小老弟凭借着单身30年的手速，完美胜任这个岗位，成为丧彪的得力助手。丧彪将气泡水滋进聚宝壶中，再将混合了气泡水的特饮倒回万人杯中供顾客享用。在丧彪这里，你可以无限畅饮，一次让你喝到饱。热情的小老弟随时都会上来帮你再次加满。第一次尝试这种特饮的朋友，记得捏住鼻子喝，别问我为什么，问就是上头。